观众朋友大家好，今天是12月29日星期二，欢迎收看聚焦今日。 Snow Goose Media 努力为您呈现真实全面的北美社会，我是实习主播 Ashley。 首先我们为您播报今天的头条新闻。邮报评论杜鲁多2021年三大关键，第一是中国。加拿大主流媒体《环球邮报》近日发表 Campbell Clark 的评论文章，称杜鲁多政府2021年面临除疫情以外三大关键问题，首当其冲的是中国影响力的上升。文章称，加拿大人不必展望未来，通过华为事件、中国阻止澳大利亚煤炭进口，以及当欧盟采取强硬政策宣布中国为系统竞争对手时，一些具有经济联系的欧盟成员国努力阻止封锁，即可看到崛起的中国可能会带来什么。 Clark 称，中国利用对小国的影响来恐吓、分裂和统治，这需要言辞之外的回应。美国总统当选人拜登提出了一个共同阵线，他认为美国可能是唯一可以领导这种努力并使其他国家加入的国家。 Clark 指出，这样的阵线不能完全依靠美国人，当中国将贸易作为政治武器或劫持外国人质时，要求更多的小国做出回应，即使这意味着北京可能会试图针对这些小国进行惩罚以破这种联盟。接下来为您播报加拿大新闻。首批莫德纳新冠疫苗圣诞节前被运抵加拿大。在加拿大卫生部发出批文一天后，美国莫德纳公司研制的新冠病毒肺炎疫苗已在圣诞节前一天被空运到加拿大多伦多国际机场。据加拿大国际广播电台，预计在年底之前会有168000支莫德纳疫苗被送交给加拿大。莫德纳疫苗在存储上的要求比辉瑞疫苗低，因此更易于远距离运输和进行存储。莫德纳疫苗需要注射两次，之间间隔28天到35天。加拿大联邦政府已经订购了2000万支辉瑞疫苗和4000万支莫德纳疫苗，可满足在2021年9月底之前对所有愿意接种疫苗的加拿大人疫苗注射工作的需要。多伦多新年夜零下8摄氏度，元旦节或迎来冻雨。由于全省封锁，今年多伦多的新年夜将比往年安静。元旦当天与往年一样，大部分商店和景点都对公众关闭。在今年这个特殊时期，人们本可以选择去户外活动，呼吸新鲜空气。但是令人遗憾的是，由于极端天气系统的到来，今年可能难以外出。一场新的低气压风暴正威胁着本周余下的时间，而元旦节可能是极端天气重灾区。据5.1新闻网称，该低气压天气系统将于周三开始在全省范围内出现，并且带来大风、降雨、降雪，并可能带来冻雨。新年夜温度可能会降至零下4摄氏度以下，而体感温度则降至零下8摄氏度。加拿大紫色小麦可能成为受青睐的健康食品。加拿大西部平原省份萨斯喀彻温省素有加拿大面包篮之称，这里大型机械化农场种植的小麦除了供应加拿大市场外还大量出口，中国大陆也是加拿大小麦的主要出口市场。据加拿大国际广播电台报道，加拿大紫麦育种成功最早的是魁北克省，该省的拉瓦尔大学在1980年培育出了加拿大第一个紫麦品种。紫麦其紫色来自花色苷，花色苷富含有益于人体健康的抗氧化剂。加拿大农业科学家的两项研究显示，紫麦虽然不是治病的药，但有降低体内炎症和降低体内血糖浓度的保健食品效果。素里市24小时内发生2宗凶杀案。大温地区素里市发生枪击案，一人死亡，是素里市24小时内第2宗凶杀案。素里市皇家骑警表示，事发在昨晚7点半左右，
现场位于148A街和110大道。骑警到场后发现一人受枪伤死亡，联合凶案调查组接手调查，警方封锁现场搜证，暂时未公布更多详情。素里市星期日晚发生一宗枪击案，一名19岁的男子死亡，死者是警方熟悉的人物，相信是有目标袭击，案件仍在调查中。下面为您播报国际新闻。特朗普翻盘最后稻草，共和党人起诉副总统彭斯。据美国国会山报28日报道，当地时间27日，美国德克萨斯州共和党众议员路易·葛莫特和其他几名共和党人起诉美国副总统彭斯。这一难以成立的诉讼做法似乎旨在推翻当选总统拜登的胜选结果。该诉讼的重点是彭斯在即将于1月6日召开的国会参众两院联席会议中所扮演的角色。会议上将清点并确认美国各州的选举人团投票结果，从而正式确定拜登在美国总统选举中胜选。不过，美国选举法专家认为这起诉讼的成功前景十分渺茫。皮尔·卡丹去世，他曾是父母年代的时尚记忆。12月29日，意大利裔法籍时装设计师皮尔·卡丹在巴黎逝世，享年98岁。他的家人表示，我们都为他一生中顽强的雄心和勇敢而感到骄傲。自称中国人民老朋友的他，还见证了时尚在中国的飞跃与蜕变。作为一代时尚教父，勤奋和创新可谓是皮尔·卡丹一生两大关键词。与传统的冲突并未消减皮尔·卡丹对创新的热情，他前卫的未来主义成了令众人津津乐道的重大成就。一直以来勇于尝试的创新精神也让皮尔·卡丹获得了20世纪的文艺复兴者这一荣誉称号。2020年已至岁尾，皮尔·卡丹此时的离去是时尚界的一大损失，但他的才华与思想还将延续下去。下面是中港台新闻。香港特首，疫情缓和后，特区政府会在中央支持下重振经济。香港特区行政长官林郑月娥29日在一场论坛上致辞表示，香港目前最重要的工作仍然是严控新冠肺炎疫情，特区政府一定会全力以赴。在疫情缓和后，特区政府会在中央的大力支持下重振经济，重整社会秩序，恢复香港的国际声誉，重建市民对特区政府的信任，让香港重新出发，再创高峰。林郑月娥表示，香港是一个高度法治化、市场化、国际化的经济体，享有一国两制的独特优势，也是国际金融中心、航空枢纽和专业人才库。她认为，香港特区应该继续发挥一国两制的优势，以粤港澳大湾区发展为切入点，积极成为国内大循环的参与者和国际循环的促成者，发挥好这双重角色，将为香港经济带来源源不绝的动力。最后为您播报一条娱乐新闻。电影《传染病计划》拍续集，与前作背景不同。2011年上映的电影《传染病计划》拍摄续集。电影《传染病》讲述了一种新型病毒快速席卷全球，世界各地的医疗组织争分夺秒研究病毒抗体的故事。索德伯格近日在某节目中透露，他和编剧正在开发一部《传染病》的哲学续集。据悉，这部续集与前作背景不同，不是故事上直接的续集，但会有同样的主题和想法。今天的新闻就为您简要播报到这里。如果您想要了解更多详细的内容，请浏览雪燕网。观众朋友，明天再见。